确实，强劲的雨势也造成了花莲玉里频频传出灾情，也包含便利商店的玻璃门被强风给吹破，还有铁皮屋顶呢也被掀翻了，砸到旁边的车辆。另外，在玉里国中旁的住家呢，民众的家具全都泡在水里，还有玉里大桥下的秀姑峦溪，这溪水暴涨，不断的冲刷桥墩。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花莲玉里的玉里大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这个溪水呢是滚滚的黄泥。虽然我们现在因为这个大雨的状况，能见度相当的差，不过可以看到这个溪水，秀姑峦溪的溪水是不断的冲刷这个玉里大桥的桥墩哦。强风豪雨不断，滚滚土黄色泥水相当湍急，灰蒙蒙一片，完全看不清楚。玉里大桥桥下溪水水位上涨，距离桥底只有大约3公尺，快要达到2级警戒。公路局已经在31号下午3点开始实施预警性封闭管制，禁止人车通行。当地居民日常使用的主要通道富里乡的明里便道也被洪水给冲毁淹没，阻碍交通。所以整个淹没到那个桥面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们现在都实施预警性的一个封闭当中啊。还有玉里国中体育馆旁边的住家内，沙发、椅子、柜子、床架全都泡水里，水淹到小腿高度，居民看傻眼，到底该怎么办？将镜头转向玉里知名臭豆腐店，路树全横躺在道路上，完全阻挡道路。玉里市区风雨威力相当强劲，雨势几乎是横着下，路上电线被吹到摇摇晃晃，就连便利商店的门窗都被强风波及。外面的风势呢是吹着这个用餐区旁边的这个铁门以及玻璃是砰砰砰砰的响，这一处的玻璃就被这个风势给吹破了，整片的玻璃当场就砰的一声掉了下来。除了玻璃门被吹破，外面的铁皮屋顶也被强风吹到掀了起来，砸中停在路边的车辆。康瑞台风威力不容小觑，花莲更是首当其冲，玉里各地风雨不断，更频频传出灾情，居民只希望台风赶紧离开。东恩新闻地方中心花莲报道。